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第5期大型寓教于乐脱口秀节目《天天秀》，我是非著名脱口秀节目主持人天天。大家看看我，你们发现了什么？可能有的朋友会说帅，废话，用你说呀。你们有没有发现我健硕的肱二头肌？啊，有没有看到？像不像沙包？再来看看正面，你们发现了什么？啊，可能有些朋友会说健硕的肱二头肌，不对，你们看，我这里有个痦子，啊，为什么我的左边没有健硕的肱二头肌啊？因为我的右手啊，要比我的左手活动的更多啊。当然了，很可能有些男性朋友啊，左手要比右手活动的多啊，这个因人而异啊。因为有的人啊，就习惯用手去点鼠标，对吧？啊，所以势必他的那个左臂呢就会比右臂啊活动的多一点啊。今天我一直在聊的啊，都是肌肉的事儿啊，肌肉啊。然后今天我就来跟大家探讨一下最近特别火的一个事儿，健身。前几天啊，网上有一组特别火的照片，反手摸肚脐，相信你身边很多人啊都发过这样的照片。后来还有什么反手摸耳朵的啊，我反正是连尝试都没有尝试啊。这和网上之前有一个问题，说什么你绝对不能用舌头舔到你的胳膊肘。那不一样的吗？对吧？看到照片的时候，我只有一个想法，你妈的，我还真有傻逼去试，你知道吗？试就试了，还照相，就那么拧巴了，你还能照张相啊？我真是在内心里给你们鼓掌。据说呀，那段时间去看医院看骨科的人特别多啊。我看啊，就是拧胳膊哪抻掉了什么的就不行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呢，重庆有个女孩叫黄佳。她男朋友啊，因为她不能反手摸肚脐儿，嘲笑她，啊，然后呢，那个女孩就自己在家苦练，练，哎呦，胳膊脱臼了，这个故事啊，重点就在于为什么这样嘲笑女朋友的人能找到对象？聊到健身啊，相信大家都能有一些事儿说。现代人无论最后坚持没坚持下来啊，大家或多或少啊都应该接触过健身。那么大家健身的原因都有哪些呢？可能很多人会说为了减肥啊，为了塑形。但是我发现啊，现代人很多人的健身原因都是一个攀比啊。那个贱人昨天去健身了，还发照片儿，小婊子！今天我也去，我也发。他练10磅的哑铃，我就练15磅的；他深蹲蹲了50个，我就蹲60个。他微信里，昨天他走了2万步，今天我必须得走2万5。2万5，你以为那是长征吗？啊，有个朋友天天都特别在乎自己微信里天天那个走多少步那个啊，恨不得每天都排第一。有一天他走了2万8啊，回来都虚脱了，不行了，躺床上一看，有哥们走了4万6，这一晚上啊睡不着了，思前想后的，怎么也没寻思过来，你说那哥们怎么能比他走的还多？就给那哥们打电话，你今天干啥去了？你走那么远？接电话那哥们啊，我今天跟他们跑马拉松去了。我真是觉得呀，就是夸父逐日的时候啊，得亏没有微信。这要是我同学加了夸父的微信，看夸父天天跑那么远，累死也撵不上啊。前几天啊，他临睡前看自己微信啊，跟第一差了1000步，硬是又下床，你知道吗？下床都睡了，又下床下楼，然后溜达了2圈才上楼的。事后跟我说呀，说头一回觉得自己得失心这么重。我给他出了个主意，以后你女朋友去逛街，你去不去不重要了，现在你把手机给你女朋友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肯定回来看结果，肯定比跑马拉松那个哥们还得多呀，对吧？然后你女朋友问你说为什么拿手机啊，你就可以说世界那么大，你带我的手机去看一看吧，然后呢，我跟我亲爱的女同胞们再说一个事儿啊，苹果手机现在有一个功能叫做 Apple Pay 啊。多我就不说了啊。说到高科技啊，现在身边有很多人都有那个可穿戴式电子设备啊，例如我这个 Up 什么 J-Bone Up 什么玩意儿的我也不知道啊。有什么功能呢？它可以测量你的睡眠，睡眠时间和睡眠程度，测量你每天走了多少步，消耗了多少卡路里然后那个它可以当闹钟，你知道吗？你设定好了之后，它就会到点了，它就嗡嗡震，叫你起来。
然后呢，它还会在你久坐没有运动的时候啊，它提醒你起来运动，很高科技是吧？啊，但我觉得它最高科技的地方啊，是它可以连手机，手机上有个 app 啊，然后呢，你可以截屏发朋友圈啊。对于我自己来说，买这个 app 只有一个功能，装逼。但是我觉得我啊，绝对不算在可穿戴式电子设备里这个逼装的比较厉害的啊。我前两天在楼下游泳，遇到个黑人小哥，手上戴了个就是那个直接可带屏幕的手表啊。然后我游了2圈回来，他还在那块摆着那个表，就这么咔咔咔就这么滑啊。我站在旁边，我就抻脖看了一会儿，他在那看我，然后就开始源源不断的给我讲，跟我说，你看我这个表炫吧？我跟你讲，你看这是三星的。啊，能测心跳，消耗多少卡路里啊？啥吧，还防水哦，你看啊。然后那个说一堆啊，然后还游了一圈，回来又叫我看，你看啊，这个是我的心跳啊，这个是我消耗了多少卡路里啊。然后上岸走了，就游了一圈，然后就上岸走了。哎，大哥呀，拢共来了得有10分钟，在那块站着摆弄手表摆弄了8分钟，游也就游了2分钟。他走的时候啊。就是这脑袋上就带2个字走的，你知道吗？装逼。这要是我不在，我没搁那游泳啊，我感觉他得可难受了。我跟你讲，装逼没有受众，你得多难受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就想到了我聪哥，思聪，啊，前几天给他家狗啊，2个前腿上一个上面套了一个 iWatch， 所以你自己以后单身就单身，别总说自己叫单身狗。你有 iWatch 吗？你就狗狗的说自己啊。很多人就会说，为什么思聪要整2块手表啊？整2块 iWatch？ 我觉得理由啊，可能有2。第一啊，大家都知道，有钱任性，用你管，对不对？第二啊 ，iWatch 的待机时间只有18个小时，也就是说你用不到1天就得充电，所以带一块，准备一块，很科学嘛，对吧？网上有人说啊，说第一天买到 iWatch 的时候什么样，走道的时候都是这样的，啊，就得让人看着啊，举着走。你想想啊，你说你走了18个小时，突然没电了，多尴尬啊！这个时候，你举起自己另外一只手啊，再走18个小时，那你想想，你这一天能走多少步啊？那朋友圈里，那你就是王啊，对不对？说了这么多呀，总结现代人的健身重要的理由啊，攀比，对吧？当然啊，攀比也有很多更加积极、更加阳光的方面啊，譬如，哎呀，他的肱二怎么比我大那么多？啊，人鱼线怎么那么好？胸肌、腹肌一块一块的比我好那么多，他身材怎么那么好？如果你曾经发出过这样的感慨，我建议你啊，你先去看一看你的性取向是不是通过健身发生了某些变化啊。健身给人们带来的好处啊，我不用多说了。有个朋友啊，很诚恳的跟我表示，他的那个时间更久了啊，之前只能15分钟，还带洗澡的。现在能半个小时了，我说的是那个跑步跑半个小时，啊，现在身边很多朋友啊都在健身，有个朋友跟我说过，这个世界上啊有很多事情是你付出了，你坚持了，但是不会得到什么回报的，健身是唯一一件你坚持了就一定会有回报的事情，很有道理，对吧？但是大家看看我，为什么啊还这么胖？我今天就破罐破摔了，我就承认了啊，我确实是胖。很多人会说，哎呀，你个贱人，你还胖啊？那大家猜猜我现在有多少斤？180、190。哎，我最胖的时候啊，有196斤啊，现在估计也得有个191、2的吧？啊，是不是很惊讶？看不出来呀？确实，这个人和人啊是不一样的。有的人160就觉得短粗胖，男神天190，却还是那个男神天。网上有人说呀，一胖遮百丑，因为对于一个胖子来说，别人只会在乎他胖，而别人不会嫌弃他丑，对吧？我觉得这句话有一定的道理，但是我想说，胖不胖和帅不帅，这是完全没有关系的2件事情。不信你们看我，胖，却还是那么帅。刚才我洗手的时候。一点不吹牛逼，我洗手的时候，我让自己帅上，一抬头，我操，这他妈谁这么帅？之前大家形容姐姐 Grace 的时候，都用丑萌的来形容。今天
我给我自己也造一个词儿，叫胖帅胖帅的啊。刚来这边的时候啊，去健身在健身房里看到过一个小麦色皮肤的小妹儿，那腿，那屁股，那胸，哎呦我，得有1.8米，你知道吗？2条腿笔直的啊，粗细适中。我跟你们讲，就那腿就够我玩一宿啊。总之啊，其实我觉得攀比与不攀比无所谓，重要的是大家现在啊都能有一颗就是保持健康去健身的心。健身大家相互里背地里按较劲啊，也是督促自己的一种方式啊。健身绝对是一件我们可以为之付出一生的事情。我记得俞敏洪在演讲里曾经说过，他大学毕业的时候啊说过这样一段话：同学们，大家都很厉害，我追了大家5年没有追上，但我一定不会放弃自己。你们干5年的事儿，我干10年；你们干10年的事儿，我干20年；你们干20年的事儿，我干40年。啊，实在不行，我就保持心情愉快，身体健康，到了80岁后，把你们一个一个都送走啊！所以呢，既然现在我说，我们不知道从什么方面去改变我们的这个人生，那就开始健身吧。起码等活到80岁的时候，我还能给你们一个一个都送走。我把车子开上5环，我把车子开上5环，快点把车子开上5环，什么都不管，我就是要上5环。5环，你比4环多1环。5环，你比6环少。这个月推荐的歌曲啊是 MC Hotdog 和岳云鹏的《5环之歌》。那了解我的朋友呢，也一定会知道，我没事就喜欢听相声，然后岳云鹏呢也是我最喜欢的相声演员。这首歌也是煎饼侠的一首歌曲啊，煎饼侠里的一首歌。我一直都特别喜欢大鹏，他的书啊我也看过，大鹏哥哥呀、屌丝男士啊，我也基本上都是一集不落的看。最近拍的那个煎饼侠反响也很不错。大鹏现在在干的很多事儿啊，都是我想干的，也可以说是我在现有的阶段里我努力的一个标杆。说回我的节目啊，我现在这个点击量啊，我都不忍心去看它。我做的越来越用心，但是看的人越来越少。不火了，真的不火了。想当初啊，一天1000的时候，1天点击量的时候啊，已经一去不复返了。上一期节目你猜有多少人看？你猜测有多少人看？120。这里边还得有20-30我自己点的，就这个落差是不是有点忒大了啊？但是对于那些从第1期开始一直坚持到现在一期不落的，我还是会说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我一定会把我的节目做下去啊！等到以后我上鲁豫有约什么别人什么访谈类节目的时候啊，我也可以说，当年我也卧薪尝胆过。发一点，歇会儿吧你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30岁了啊，生日快乐啊，宝贝儿！许个愿望吗？你不用许愿，不用戴耳机，跟耳机没关系。先给大家打打。好，来，1、2、3。